手机 HiKey 与电脑 HiTeach 相互配合，可作为简报器，也可作为教材资源传送工具，随时在课堂拍照、录影后发送到 HiTeach。此外 ，HiKey App 也可以代替键盘，快速在大屏幕上输文字。例如，老师用手机请学生说一说喜欢的季节。我喜欢春天，因为春暖花开。我喜欢夏天，因为热情如火。我喜欢秋天，因为秋高气爽。我喜欢冬天，因为飘雪纷飞。善用 HiTA 可以代替键盘，在大屏幕上输文字，作为上课或备课准备教材的智能输入工具，非常方便。